原标题：开国大典。站在毛泽东身后的神秘女人是谁？在中国近代史上有这样一位女性，她出生于显赫的曾国藩家族，她是叶剑英元帅的第三任妻子，她是邓颖超和宋庆龄的秘书。1949年10月1日开国大典，她曾与领导人一起站在天安门城楼上开创历史，并且就站在毛泽东和周恩来的身后。她是参加全国政协第一届会议的女委员之一，她求学时追求个性解放，年少投身革命，且放后又致力于新中国的建设事业。她在革命中辗转流离，她在感情上饱经风霜，她在文革中受尽苦难，她一生坚强无比。她叫曾宪植，湖南湘乡人，是曾国藩九弟曾国荃的第五代孙，生于1910年，小叶剑英13岁。众多中公元老夫人中，像王光美、卓林那样出身富豪者有之，如江青那样年轻时依仗个人姿色心计而留名者有之，如张熙那样容貌出众而又堪为贤妻良母者亦有之，但他们中间家庭门第最高者，远无法与曾国藩这一中国近代史上屈指可数的顶尖家族相比。他们中间容貌最出众者，在曾宪植面前也会黯然失色。更何况曾氏本人不但才貌双全，同时又生就一副侠肝义胆，抛开意识形态不论，单纯从家庭门第、坎坷经历和个人品行评价，曾宪植其人确实是众多中共革命大姐中最富有传奇色彩，同时也最具备人品和道德感召力的一个。叶剑英在广东开始他的第一次婚姻时，13岁的曾宪植考入湖南省立第一女子师范学校，不但学习成绩总是居于前列，还是学校篮球队的投篮强手。20年代初中期的中国女子进学堂上还是新生事物，女学生打篮球无疑更为少见，曾宪植的叛逆性格由此可见一斑。当时湖南女子第一师范的校长是中共革命老人徐特立，当时兼任一师毛泽东的老师，在恰同学少年中有具体描述。在他的影响下，曾宪植于1927年1月投考了国民政府军官学校武汉分校的女生队，成为中国历史上第一批女兵中的一员。不久即担任叶剑英所在的军官教导团准备文书，并随叶剑英开往广州参加广州起义。起义失败后转往香港从事地下活动。1928年春，不满18岁的曾宪植正式加入中共共产党，随即与叶剑英结婚。婚后上级机关本来计划令曾氏随夫前往苏联留学，后因人数超额，曾氏便主动提出把名额让给别人。接下来曾氏被派往海工作，就读于华南大学，不久即被捕，被地下党营救出狱后，据于国内形势险恶，只身前往日本留学，却逢日本政府清查在日中国革命党人，不幸再次被捕。好在的其家庭出身委实显赫，日本人对曾国藩的后代居然另眼相待，这才逃此一劫。1931年曾氏回国后，有幸与叶剑英见面，并奉中央之命双双前往中共苏区，但成行之前却又考虑到她长得实在太漂亮，担心化妆打扮后经过国民党封锁线时容易惹人注目，夫妻只好再次分手。曾氏二次去了香港。西安事变后，曾宪植奉调武汉新华日报工作，叶剑英以八路军驻南京代表身份进入国民党统治区，夫妻再次见面。1938年初曾氏怀了叶选宁后三进香港，于当年十月在香港生下了他这一生中唯一的孩子，次年将未满周岁的儿子辗转送回了湖南湘乡老家和叶大夫弟，独自来到桂林八路军办事处。叶剑英在南岳游击训练班任教官时，曾下山到大夫弟看望儿子，
1950年才将儿子接到北京，其子叶选宁在和叶住了11年，受到了良好的曾氏家塾教育。1941年，曾宪植赴延安，入马列学院学习，后来根据党组织的分配，做过妇女统战等方面的工作，终于盼来调往延安的机会。但此时的叶剑英不但已经另娶，而且已经生下了女儿牛牛，其后来成为电影导演。因以不远也轰动一时的林子，开国大典时搀扶宋庆龄与毛主席朱老总登上天安门的就是曾宪植。当天毛主席宣布中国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今天成立了，周总理旁边的女士就是他曾国藩之弟曾国荃的玄孙女曾宪植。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后，他一直在全国妇联，先后任副秘书长、书记处书记、党组副书记、机关党委书记等职，在北京春树胡同全国妇联机关大院东北角的一间小屋住了几十年，一张屏风隔在两张单人木板床之间，里面那张曾宪植睡，外面那张留给儿子。屋里陈设极为简单，四只小板凳围着一张小矮桌，用来吃饭会客，一个小蜂窝煤炉取暖烧饭兼而用之，对同事真诚相待，帮助他们排忧解难。文兴阁中造反派批判他是一把大黑伞，还罗列出72个小鬼在这把大黑伞下受到庇护。文革伊始，曾宪植最先受到冲击，后又被送到位于冀中衡水县疙瘩头村的全国妇联五七干校，从事繁重的体力劳动，受到了非人的待遇，还被作为专政对象假枪毙过。其子叶选宁文革中因得罪中央文革的一位大人物，以反革命罪坐了两年牢，后被送到渤海湾边一所农场劳改。在一次往粉碎机里送料时，不幸被机器压断右臂，落下终身残废。1974年叶选宁从北京去衡水看望妈妈，妈妈疾病缠身，憔悴不堪。回到北京后，饱含着对母亲的爱，用左手给首长写了一封长信，请示批准他母亲回京治病。两天后，毛主席收到了这封信，当即批示同意他的请求，请恩来同志予以安排。当日晚，在周恩来总理的亲自安排下，一辆卧车载着军代表驶向衡水。次日，曾宪植被接回北京，住进阜外医院。1978年9月，在全国第四次妇女代表大会上当选为全国妇联副主席，并再次担任妇联党组副书记。1989年1月11日病逝，20日在广州举行了向遗体告别仪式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